喂，哎，老赵，周晓应该在你身边吧？我给他打电话，他都不接。怎么了？我有事儿找他帮忙。他睡着了。啥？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那是哪样？我和他一起。谁呀？行了，谢谢找你。他找我干嘛？喂。喂，哎，周晓，你们速度可以啊！啊？哎，没事，严肃点。我有事儿请你帮忙。我想请你们问一下小杜，让他跟我一起去游乐园玩，行不行？我说实话，你恐怕不信啊。我们宿舍呢，已经自发帮你劝过一回了。真的吗？那你就应该知道小杜他对我真的有点过分了啊！你知道吗？我什么话都没说。小杜他就是不让我说，而且一直拒绝我，就是等于我没开口他就拒绝我，你懂吗？这是有点过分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我自己是有点就白瞎，你知道吗？我在陈宇他家楼下待了多少个晚上，被蚊子叮了多少个包，哎呀，我真的太可怜了，我苦口婆心我劝他，